中国将专注于打赢台海战争所有的技术上的准备。美国呢，要致力于让中共体认到，你如果要打这场战争，你的付出代价是很高的，而且你没有办法获胜。所以两个是在时间上来做一个竞争的竞赛了。那中共它会强化所有现代军事化的一个目标。那刚刚讲的也多元的威慑，不管是火力打击、海空封锁，甚至最危险的两栖登陆。再结合它的经济对我们的依赖，所有的这个战争的准备要看意志力，谁的意志力最强，谁就会赢。首先带您来关注的就是美国战争部，他们在最近发布了最新的一份2025中国军力报告，而在这份呢100页左右的报告呢，是川普第2任期的第一个有关中国大陆军力评估的报告。这份报告做出了到目前为止可以说是最严峻的定调。怎么说？因为报告当中指出，中国大陆军方正在稳步推进3项2027年的目标，包括了具备对台湾取得战略决胜，在核武以及其他战略领域对美国形成战略制衡，以及第3就是呢对其他区域国家达成战略折制、威慑与宰制这3点。特别在和台湾最有关的部分，报告指出，北京如果判定有必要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可能会考虑4种选项，包括了不开战的胁迫、联合火力打击、海空封锁以及联合登陆作战虽然说的兵凶战危，但是一般目前来说，多数的分析还是认为台海开战的几率没有想象中的这么的高，不像现在所说的兵推说很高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如果真的万一不幸发生冲突马老师觉得解放军对台湾的军事行动是上面刚刚讲的4种选项的哪一种几率会最高呢？好，我想这个从前一阵子美国国会的这个报告看起来，这个2027其实大家的共识大概就是，也许在2027中共会有能力，但是不代表他有意图，因为就像薛瑞福讲的，这个动不动武其实是一个政治决断所以在这4种选项里面，其实不开战的胁迫，大家可以想，在2020年大概前国台办主任王在希提的北平模式，我觉得中共就在思索这个方案的可能性。那联合火力打击其实就是乌俄战争模式，可是乌俄战争模式看起来到目前为止是不成功的。那海空封锁模式事实上就是德国的柏林模式嘛，在冷战时期封锁，可是这个结局应该也是没有成功。那联合登陆作战就像诺曼底登陆这样，它死伤非常的大，所以我觉得以中共现在在评估，就是双方怎么样在损失最少，但是可以拿下台湾的状态底下，我认为这个北平模式就是不开战的胁迫的可能性是最大的。但这个过程里面会有一个很大的差异性或者是困难度，就是在北平模式过去的北平，因为它不靠海，所以它被围的时候，事实上也没有其他外援可以到得了，那它就会造成这个城内有一种好像不投降就得死的一种状态。可是台湾现在是一个岛，这个岛的4周都是海，那这个地方又有这个西方势力或美国的这个军舰常态在这边，包含美日安保的范围也都在这里，所以我认为就是北平模式要在今天的台海或台湾发生作用，我觉得它有一个实作上的困难。这个困难就是北平的地理状态跟台海现在的状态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我还是觉得他们会优先用和平胁迫的方式来达成统一的目标。因为现在考量就是说代价跟达到的效果是如何那因为过去我们也看到说，解放军进行像联合利剑几次的演习如果用这样的一个模式来推论的话，解放军对台湾的包括海空网，甚至是就是核武这边的战略威慑体系您觉得目前发展到的这个阶段大概怎么评估？我觉得当然是也不可小觑，就是越来越成熟，而且它透过过去的这个联合利剑或海峡雷霆的这种军演方式，事实上它不光是传达对台湾的一种威吓作用，更重要的是它也在验证它的实兵，包含它很多新式的武器要怎么样在战场上使用，在台湾的地形地貌下，它要怎么样进行攻击所以我觉得在准备上面他们是越来越成熟，武器的这个强度也越来越高。但是我觉得总体来讲，我还是非常同意薛瑞福的这个提法，就是最后动不动手，事实上是一个政治决断，它并不是靠这个物质实力就能够确定的事情所以从这个平息上面来讲，我认为它现在的这个整体的这个军事力量的强度跟成熟度是越来越高，但是不见得他最后会动这个政治决断。OK， 建文兄也可以简短的来平息一下4种几率因为刚才马老师认为是不开战的胁迫，您认为呢？
我觉得其实中国大陆对台的工具越来越多，那这几年这种所谓的灰色地带行动，其实已经凸显了台湾在国防建军的时候，对于这一种威胁，现有的兵力无能为力。因此，我认为这样的一个压力对台就形成很大的压力。当然，对于大陆来讲，不战而屈人之兵，或者利用战争威胁这种和平的手段解决，这是他最大的一个解决两岸的利益。对，但台湾这几年我们可以看到所谓的豪猪战略，向美国买大量的武器，把台湾打造成一个刺猬。因此未来可能端乎于两岸之间一些这个相关实力的消长。那随着中国大陆军事科技的快速进步，我认为在一个时间点，台湾发现无论你买多少武器都没用的时候，特别美国已经摆明不会干预，这时候两岸就往谈的方向，我认为这个几率会越来越高。对，其实不管是中国也好，美国也好，我们讲 G2 哈，其实都在考虑的就是刚刚不断在强调代价、效果，还有就是战损哈，就是万一开战之后，它的损失会不会很大？那你又怎么看另外一份这个美方高机密的文件哈？最近也曝光了，就是超越优势简报。那在这份简报当中呢，所列出的每个兵推当中啊，都看到了美国最先进的航空母舰就是福特号。兵推的结果是一再的被摧毁。这个福特号啊，其实它造价是非常高昂的，是130亿美元啊。2022年正式服役，但是也被发现呢，它容易受到柴油电力潜舰还有反舰飞弹，像鹰击17呀，离解放军大概有600枚的极音速飞弹的攻击。那所以呢，兵推最后推出了一个航母被击沉，而且多次兵推都推出了这样的一个结果啊。当然也有人说兵推，因为我听很多的兵推专家哈，常常在讲的一句话说，兵推会失败，就是因为要预算。所以基本兄怎么看哈？就是说，是为了真的要争取更多的预算呢，还是说解放军真的是对于这个美国的航母打击，它是有一套非常完整的战略的？我认为美国做兵推不只是争取预算，事实上对于敌我之间相关的实力消长，它一定会做很科学性的验证。航母对于未来遏制中国大陆对台动武，还是不是像1996年派了尼米兹号和独立号，让解放军对台的军演草草结束？我认为30年以后，整个情况已经绝非如此，而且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而这个转变主要的核心是什么？就是中国大陆军事快速这个推进，在强大的经济力的支持下，在科技、在装备数量、在新的战法战术，对于美国航母来讲，都有致命的绝杀力量。刚才的报告有讲到，解放军好像只有前舰、各种导弹、各种飞弹对航母构成威胁，事实上断不如此。这些飞弹只是打击的手段、拳头，而且我必须说，不只有鹰击。像这次93阅兵有鹰击17、鹰击19、鹰击20，都由不同的载台，可能是水面舰、陆上的载台或者潜艇发射，对于航母构成威胁。但我们知道东风系列很多，像东风17，东风17的改良型东风27，这个乘波体的高超音速弹道飞弹。另外那还有像东风系列东风21D、东风26。之前都号称航母杀手，它以弹道飞弹结合高超音速攻击的形式，美国航母一点都不安全。对，再加上93阅兵又出现了所谓东风1000，是高超音速的巡弋飞弹，打击范围有人说7000，有人说5000公里。但不管怎么样，这些打击手段让美国的航母不再安全，而且不只有拳头，它眼睛、它的耳目照样具有很大的优势，比如天上的卫星。包括各种导航、各种遥测卫星、海洋卫星。那另外这几年无人机大量出来，因此它的空中侦察载台足以清楚的这个瞄准或者跟踪美国的航母。最重要就是我们大家知道，2012年解放军海军拥有航空母舰，到目前已经有3艘。因此过去10年它的相关的演训，特别红狼对抗。衍生出一系列有效对抗航母打击的战法、战术和诸兵种的协同作战，如何克制航空母舰？这对美国来讲，它的装备、科技力还有战法、战术与时俱进的状况下，你说美国的航母接近西太平洋、接近台海，它还有安全的空间和它的安全感吗？对，这个答案是非常清楚。你提到这一点哈，我就想进一步请教。
因为现在刚刚特别提到是就要让美国的航母战斗群是有所忌惮的，所以解放军的想定是说，在第一岛链之外，甚至可能在第二岛链，透过长距离的发射，我就让你根本连进到第一岛链都不行，是这样的想定吗？确实，他会把攻击的火力投射，而且有效打击范围越推越远。因此，我们看到美国最新的一些对策，当然它对策很多啊，比如空军有这个敏捷战斗部署，在一些小岛部署，航空母舰距离你越来越远，搭载这个 F-35C，让它的航程设法延伸，再配合一些无人机。但我们知道，解放军的火力投射范围已经从可能1000公里内逐步推进到2000、3000甚至4000以上。因此，对于美国航空母舰来讲，特别它一个航母打击群，既有大型的航母，上面一堆飞机，再加上这些护卫舰，对付高超音速，我们目前知道科技目前无以为力。因此在这样的一个体系下，美国退得再远，其实它被打击成功的几率也越来越高。因此，派航空母舰介入台海冲突，对于美国来讲，它的代价越来越大，而且它的损失越来越高。因此，对他来讲，这个致命的威胁短时间内是很难克服的。是从纪文兄刚刚的分析，还有包括我们的讨论啊，其实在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是中美两强，我们讲 G2 呢，现在军事实力就是中方的军事实力早就已经不可同日而语了，不再是1996年那个时候30年前的那个时候的实力。那在台湾这边呢，前国防部的副部长美中台关系专家林中斌，他最近也表示，川普政府第2任期已经从第1任期的强力抗中逐步调整为避免美中直接冲突。林中斌他就推断呢，以柯博吉为代表的这个对中战略核心圈，他们这几年来认为美中的军力平衡已经出现不利于美方的变化。如果真的发生冲突，美军可能会承受重大损失。因此呢，他们主张以势力均衡作为主要的对中战略，也就是竞争，但是共存，不企图消灭对方，属于守势现实主义的思维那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一种避战思维。所以陆老师，2027北京，我们知道他们要召开21大攸关习近平是不是能够继续的连任。那陆老师认为，在这个之前美中G2 这两强对台海局势最有可能会采取的战略态势会是如何？这个题目真的很好，可以作为硕士论文题目，因为中国将专注于打赢台海战争所有的技术上的准备。那美国呢，要致力于让中共体认到，你如果要打这场战争，你的付出代价是很高的，而且你没有办法获胜。所以两个是在时间上来做一个竞争的竞赛了。那中共它会强化所有现代军事化的一个目标。那刚刚讲的也多元的威慑，不管是火力打击、海上封锁、海空封锁，甚至最危险的2栖登陆，甚至他用核战两手。就是舆论战、心理战、法律战呢，再结合它的经济对我们的依赖我们经济对它的依赖在这样同时呢，要强调他在对台工作上有了实质进展。习近平对台工作有实质进展，这才能成为他连任一个最好的一个例证就是我确实能够掌握台湾，我能够拿下台湾，只是我要不要做，他要做好这样所有的准备。那我相信中国的战略一定是这样。那美国呢，是加速武装台湾，像刚刚总编讲的处理很多我们数百亿美元的这军售延迟。那像标枪飞弹、海马斯这些飞弹，是不是能赶快来强化台湾本身的防卫能力？而且结合多边联盟日本、菲律宾来跟我们做结盟。就如果你中共发动战争，你面对不是只有台湾，是一个跟美国结盟的一个国家的一个对抗。第三个，你如果要发动战争，你要经济上做到多大的一个反制？最后我就写普鲁士的一个最有名的这个军事学家叫克劳塞维兹，他战争论里面就提到说，一个国家会发动战争，有时候是临时性的，是一个决策的。但是它的前提是，通常它的本身的国内的经济情况不太好的时候，才会发动这样的战争。那一个经济情况很好的一个国家，他会不会去冒这个风险，让自己的国家承受一个不可预期的一个损失存在？这样他觉得这样的可能性是不高的。对，这是普鲁士的经济专家他所提出来，所以我们认为这种情况下应该不至于发生。那但是我们还是要做好我们的准备，因为大家知道，所有的这个战争的准备要看意志力，谁的意志力最强，谁就会赢。是你像俄乌战争，乌克兰接受这么多军事的援助，可是他的意志力没有俄罗斯强，俄罗斯一直持续打，
他没有停止过，他没有普丁的这个意志力强，所以普丁就占到一个上风。所以我们要注意到这个现象。好，回到节目军事方面，还要来看的就是呢，根据路透社最新的报道，他们引述了4名知情人士还有情报的报告，他们说呢，中国大陆呢正在东亚的海域部署大量的海军舰艇以及海警船，最多一度呢这个数量超过了100艘的船只啊，是北京最近以来，而且是到目前为止呢看到最大规模的海上武力展示。船舰集结的范围涵盖了黄海，还有南部的海域，包括像是东海啊、南海啊，及北太平洋啊，就整个太平洋的海域的。但更奇特的就是说呢，这次解放军呢并没有正式宣布任何的大型演习计划，所以呢，现在看到在不同的海域都部署了大量的这个船只啊。那其中还看到有航母打击群，但我们知道，其实航母打击群一般的配置通常都是最主要的就是一艘航空母舰，然后再加上旁边的导弹巡洋舰啊、驱逐舰，还有攻击型的核潜艇啊。因为你可以看到是水上也好，水下也好，它是一整个舰队群。另外，当然就是补给舰啊，所以大概怎么样这个规模，一个航母群就是10艘，差不多是一个标配。可是这次大举的出动跟集结啊。想问庆姐怎么看这个战略意涵？我觉得我们传统的航母打击群啊，张晋老师也很熟，就是以美国的概念呢，它是要远方投射武力的，所以它整个航母打击群的配置，我们的理解里面都是那种前面有核潜艇，然后后面中间有巡洋舰、护卫舰，最后有油电的还有弹的补给，它是这么一个远远的，就你出去以后可以替代基地的功能，因为海军是个基地军种。但是我认为我们现在看大陆的航母打击群，它会非常非常的灵活，因为它很多地方呢都是十分近岸的啊。另外呢，还有像076啊、055啊这些单独的就可以成为一个小的舰队群，5、6艘出去，它就有非常庞大的打击能力。因为现在他们有代差。现在无论是武器，或者是它的续航力，或者是它整个的作战的方式，都跟我们传统看到美国的航母打击群不太一样啊。所以首先说这个，那如果我们看最近所发生的行动呢，其实还不完全是最近，从5、6月开始就有很多的行动，尤其是日本，它发布了很多，就是中国大陆在整个太平洋海域的各种行动，像我刚才所举的辽宁号跟山东号呢，分别的穿过了第一岛链，进入了西太平洋啊，就是由日本所发布的。但是在11月7号之后呢，你还会发现，它不但是传统时常走来走去的那些国际水道在走，它11月7号之后第一个先过的就是大屿，就是从宁波出来进入西太平洋最近的一个海峡。那么另外呢，常常走来走去的宫古海峡，或者是其他的这一类，都是我们在美军它所布局里面非常重要的地方。美军的布局包含了在琉球跟仙岛诸岛这一部分的布局，大概有70%的美军，但是在日本的本岛部分呢，还有非常庞大的海军基地、空军基地都有。所以现在你可以看到，当中国大陆的这个军舰，它很容易的穿过了第一岛链的这些原先给它的局限，也是最近我再提一次，12月5号美国的 NSS 里面所希望重建的一条界限啊。可是中国大陆很轻易的通过的时候呢，你就必须要重新去想，万一在西太平洋有战争的状态的话，它会是个什么形式，并且。我觉得最容易理解的就是美军的船舰时常在我们周边走来走去，它也没有发布演习，它只要去符合了在海上航行的各种规则，包含了国际法里面、海洋法里面你的领海领土的规则、专属经济区的规则，或者是 ADIZ 的规则的话，它只要符合这些规则，难道不可以自由航行吗？所以西方如果说没有说演习，那么显然的就是用另外一种标准来看解放军的行动。但是解放军虽然没有宣布是演习，它有没有军事亮剑的意味呢？当然是一定有的，因为这个亮剑就是要让美国跟日本要仔细去思考，美日安保中间，如果日本介入了跟中国大陆剧烈的军事冲突，美国是不是有防卫的义务？那美国如果加入战局的时候，从琉球这一带一路到台湾，这整条线上，
美国也要想一想它在这里的军事部署。所以最后大家还是要问一问，台湾有事到底是对谁有利？目前看到12月5号的 NSS 来讲呢，是美国很希望在亚洲有一个力量能够继续的我们不要用那么激烈的词啊，就是继续让中国大陆留在某一个区域里头。好，那这是一个最和缓的词了。那但是这个计划里面，在日本高市的作为，包含要突破和平宪法、宪法第9条，突破非核3原则等等等等呢，有没有默许、默认，甚至某一种私下的鼓励？那如果有的话，中国大陆现在的上百艘的船舰在刘公岛的演习呢，就是让美国也重新想一想。若是你真的继续的默许、默认，甚至某种程度的鼓励的话，那么当日本有事的时候，美国有没有事？对，记者提醒得很好，到今天为止已经讲了2次了哈，就是台湾有事到底对谁比较有利哦，这是一个值得大家思考的问题。那当然，刚刚讲到说，其实大家都在划线。可是，如果按照同一标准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也常知道哈，就是说航母的这个打击群啊，请教这个靖哥，中方的航母打击群当然就是参考美方的，但是您觉得在整个航母打击群的这个编制啊，或者说在每一次，包括这一次特别大举的出动哈，它相同跟不同的地方，特别你有观察出什么吗？我觉得这个我要浇一个冷水，我觉得大家被一个别太紧张。不是，我们被一个出口转内销的这个就是政治操作新闻给误导。这个12月4号这个就是5点5分的下午这个下午3点5分，自由时报抢先报道路透独家，然后有100艘船什么什么这个大举出动。路透社呢到这个3点11分才贴出来。你知道，《自由时报》的翻译版比路透社的原版还出来，你就知道这个基本上是这个出口转内销，而且讲的4个情报的来源永远就是匿名，这个是标准的，就是说配合绿营去营造声势的这种叫做这个操作手法。我来跟各位报告一下，假如有这么多的船出来这个运作，基本上来讲。没有任何涉及演训的通报吧，没有任何这个飞航的安全的通报吧，对不对？所有这些这个就是船讲了说是从北到南，他们其实都很靠近港口所以呢，我们呢就去这个仔细去查一查大陆上相关的这个网络以及新闻报道，我们很快都注意到，事实上这个时候就是所谓的岁末冬操就是岁末的时候，它有一个冬操叫什么？叫做压力测试。它最主要呢不是操那个船，那个船出来3天在近海那边做操演，也不会做很困难的科目。对这些航母战斗群也是在周边活动，也不会走很远。但是呢，它3天之后回到港里。这时候真正好戏要上演了。为什么？因为所有船都要加油、加水、加菜、挂弹、上弹。然后呢，有这个驳船要用这个吊杆船去吊放精准的武器，去一个一个那个就垂直发射系统，有战略核潜舰要回来要装那个核导弹，然后呢前面的鱼雷还要有这些那个码头上川流不息跑的运弹的卡车，然后运水车、运菜车，光是一个鱼鳞军港或者三亚基地那个地方对外采购的那个地方，那个几乎在网络上都可以看得到。对，所以我就讲基本上来讲，这个就是完全的媒体操作，就是在那边制造恐慌而已。它就是例行性的演练了，而且对，这个是行之有年的。对。而不过这一次看到说，在这个外电的报道上面说他从空中拍下来那个空照，说什么卫星的空照非常清楚的显示整个舰队的这个航行的路线，还包括抄得很清楚那我们要说的是说科技层面请教一下黄老师，因为提到了这个卫星最近大家也在讨论的就是从卫星、火箭什么太空探测一直到这个太空资料中心，未来。大国之间的竞争绝对是跟科技有关，它一定是以科技作为底的。那太空领域特别提到了太空太空领域所需要的晶片，在晶片设计跟制造上面，它有特别跟一般我们所知道，就现在已经讲到说高科技的晶片还有什么特殊之处呢？我们讲了好几个月的那种高速运算晶片，这次我们终于来讲一点不一样的晶片。
那其实，在晶片上，现在基本上还是以那个 silicon 当做 base， 然后做非常多的元件。对，一系。是。那目前来说，还是说不同的使用温度上，可能会采用不一样的基板去做一些扩充。那我们先简单来说，在太空领域所需要的晶片，它跟最本质上跟我们现在要做的高速运算晶片最大的差异在于，它要的不是最先进的制程，它要的不是多快的算力，它要的是我10年、15年、20年我放在那里，我不需要去动它，我要非常的稳定。其次是呢，这个晶片能够抵抗来自太空的一些额外的辐射或者一些影响，然后去持续维持它的稳定性，这是太空领域所需要的晶片在设计上的最首要的一个要求。对，所以其实就是回到那个材料科技哈，比如说像我们以前像我机械工程系学到就是跟您一样哈，学到就是做材料的，比如说耐热、延展。特别您刚刚点到一个重点，在太空上面使用这个晶片，它必须要耐久啊，不然的话，万一故障的话。你光修不是像一般在地球一样。这个超级跑车，你到西藏高原还是犁牛拉货可靠啊？还是得务实的，还是牦牛拉货才可靠？我另外一个问题啊，错字了。郝老师，因为现在我们也知道说，未来就是低轨卫星会越来越普及哈，就是针对低轨卫星网络上面的可靠运算还有庞大的需求。那就这个部分的话，您所知道哪些企业已经在研发，甚至是在当中可能是一个领先的地位？哪些企业是其中佼佼者？这个刚好这个是我的专长之外的部分。那我们可以回来讲讲低轨卫星的网络可靠运算这边重要的部分在于说，未来整个在不管是我想这个张哥可能更加熟悉，在不管是任何通讯啊协作上，你能够更快更安定的达到别人的预期跟需求，这是不是一个信息上的战争？你如果可以在这边取得领先，那这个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战略效果。所以即便我不知道现在谁是佼佼者，但是我认为呢，太空科技是一个非常值得大家去深入了解。它不是太空科技不是只有我把一个火箭射上去就结束的事情，但是在做的这个过程中，其实很多公司它占有了一个很特别的地位，它并不是只有某家公司可以把这个做好，它是需要很庞大的一个产业链跟产业体系去把工作完成的。所以不管现在是美国也好，中国大陆也好，双方在这个卫星科技上面，尤其太空科技上面不断在竞争。当然，这个卫星有民用的，也有很多是军用的哈。但是黄老师刚才告诉我们，军用也好，民用也好，特别是军用，万一故障在太空要修很困难。所以呢，耐用的材料才是关键。好，今天跟3位老师，我们先来看的呢，就是美国川普政府在12月4号所公布的一个最新版的国家安全战略，这个缩写呢是 NSS。在台海的方面呢，这个内容当中重申了美国不支持任何片面改变台湾海峡现状，必须强化美国及其盟友在太平洋第一岛链的能力，以阻止任何夺取台湾的行动。但是呢，华府智库美国企业研究所的研究员叫费瑞安，他提出了他的分析。他认为呢，川普用了“不支持”这个字对照先前他的前一任就是拜登所用的是“反对”，但是代表的是明显的降级了。那这也是政策漂移最明显的证据。而这种降级之后的表述呢，也将会成为美中之间未来谈判的新基准。因为大家都知道，川普在参加 APEC 的时候已经说了明年4月2026他要访问中国大陆。另一方面，在最新的报告当中呢，也没有提到一中政策、台湾关系法等等，把相关的承诺从美国政府制式化的战略框架中给移除了。那这是费瑞安的分析。大使怎么看这个分析？还有目前我们从川普的角度来看，美方现在要营造的是什么样的一种氛围？当然是营造一个比较缓和的、跟中国大陆友善一点的，因为美国明年的政治议程相当的敏感，也相当的重要，对川普来讲是相当重要。明年这个年底有这个期中选举，然后现在手上还有几个案子比如说这个美国最高法院对于这个川普的关税政策最后的判决还没有出来，那另外一方面还有很多这些。联邦参议员或者一些出缺的改选所以美国明年又很快进入一种选举的气氛。那还有就是说，美国的经济
明年的状况还是比较不可测。那还有很多外部的因素，所以川普基本上需要有一些好的消息。那这些好的消息就譬如说什么，对这些产业界来讲说，你们放心，稀土我跟习近平主席搞得定，你们放心，不会断货。那对于他中西部铁票区的这些农业选票，那可以说你们放心啊，这一次啊，习近平主席买了有史以来最高的一次的大豆。对，你们那个不必再修谷仓了啊，你们放心。你知道后面还有好几船呢，还有好多船，你们放心。先开支票再讲嘛。先放支票，然后呢，另外一方面呢，这个有关关税的部分呢，跟中国大陆不会进一步恶化。中国大陆也不会有进一步的这种报复性的措施。所以明年川普对中国大陆是一个怎么样？是一个希望休兵1年的一个情况。这是贝森特事实上在上个月11月25号，11月23号川习通电话，25号贝森特上电视接受访问。他的这个他的说话营造一个气氛，就是说明年大家不要放心，美中关系是休战，而且呢，美中关系现在是由双方的元首来引领方向。对，那明年习近平跟这个主席跟川普呢会见面4次，这4次的场合，一次是川普4月份要去中国大陆做国事访问，下一次就是明年的适当时期，习近平要到美国做这个国事访问，因为美国明年是这个 G20 的轮值主席国，那他有一个高峰会，他们也认为习近平会来，那明年又是 APEC 这个中国大陆做这个轮值主席国。所以川普有兴趣去中国深圳去参加这次 APEC 的峰会，他说明年就4次。对，所以他认为只要这个元首之间能够正常的见面来交换意见的话，这个关系就是稳定的。不过他讲这些话基本上就是要稳定这个关系。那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所以他现在很多这一次的这个国家安全报告，之前有很多传闻，美国的媒体报道就说贝森特亲自干涉，而且他是希望在有关涉及中国大陆的部分呢，措辞要比较温和。就因为他的坚持，这件事情停了，这个国安安全报告停了，慢了两三个礼拜才出来。那我认为，其实贝森特他今天能够就是说坐那个位置坐那么稳的话，就是因为他没有自己的意见。在川普下面做事，你自己意见很多话，你老早被干掉了。而且大使，你刚刚提到贝森特是讲4次嘛，他就说数了一下，明年4次，那第一次呢，当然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明年的4月份嘛。万一第一次就出现变数的话，哇，那面子挂不住哈。所以现在是不是说都是以见面为先？来，最了解川普的人之一的 Ross。川普去参加深圳 APEC 的可能性真的不大，我觉得不大。你觉得不大？因为如果他4月份去中国的话，第2次去中国，我是觉得对他来说，这样我是太给习近平面子，所以我觉得可能性不大。而且我们知道，其实川普也不希望外访了。虽然他已经答应了，他明年4月份会去中国，但是1年去亚洲2次。难，而且去中国2次，真的，我真的觉得是他不太想，而且他也要考虑到因为那个东亚高峰会，他今年去吉隆坡参加，那如果他明年一样要去，明年是在 Manila 对不对？因为 Manila 是东协的2026年的主席国了，那他要考虑到要不要去 Manila， 那如果他去 Manila 参加那个高峰会的话，又去深圳的，虽然距离不远，但是我认为可能性不大，而且要看这个其中选举的结果是如何。对，好，你说的是年底的事情，我说是2026哈，起码4月一定也得建成嘛，对不对？所以除非在将来几个月有变数。你觉得什么变数？军购案，如果川普真的答应台湾很大规模的军购案，那或许会让中国很不满。那如果是规模比较小的话，也是要看是包含哪些项目。比如说，如果是美国已经买的系统多买1几枚飞弹之类的，那或许中国是可以接受。军购还有呢？其实中日会不会有影响？
应该不会吧？不会。我们虽然很多人说华尔街报的这个蔡老师才是专家，很多人说华尔街是骗人的，没有都是假的，但是很明显。从川普先跟习近平，后跟高市早苗通话之后，高市早苗的说法真的有改变，他很明显要把这件事情讲稳。你觉得高市早苗最近的一些做法，确实希望能够缓和下来，对不对？是川普希望缓和，高市早苗就配合川普了。所以你刚高市早苗配合川普，你刚问我中日关系会不会造成变数？我觉得不会，因为只要川普说，不要闹事，那高市早苗就会说，好，总统我不会，这个已经很明显，好不好？但是有另外一个变数，虽然最近很多人是没有讨论到，因为川普也没有直接提，但是我不能排除，因为过去有产生问题，那就是宗教自由人权的问题，尤其是最近中国有抓这个基督徒啊，那这个 issue 这个问题，其实川普有受到很多共和党压力，不管是国会议员或外围组织、智库、美国宗教机构等等。那另外就是这个李志颖的，就是香港啊，他的案子快结束，然后快会宣判了。其实他在美国保守派那边。有很多人在支持他，已经很多次向白宫施压说你要为这件事情，你要直接跟习近平说要释放这个人啊。所以如果宣判，比如说判他要坐牢多久，那或许美国会说话一样也会造成。所以我不排除人权这个问题会再次出现了。好，我问中日是因为现在这个风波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到有似乎。这个平息有缓和，但是没有完全的停息哈。那地缘战略上，我们刚才也特别提到说，美国最新版的这个 NSS 啊，国家安全战略也指出说呢，美方要在第一岛链，他们说要打造能够在第一岛链任何地点阻止侵略的军力。文件当中也直言说，美国没有办法，也不应该单独完成这项任务啊，所以他要求盟国必须要加强集体防卫，并且投入更高额度的军费，要求在第一岛链内的日本、南韩。提出他们的提高他们的军事支出，增强自身战力，同时扩大提供美军基地还有港口的使用权来增加嚇阻能力。日本方面当然免不了得提到还没有平息的中日关系啊。现在呢，日本这边是决定要收紧一项对中国大陆的政策哈，因为执政党的自民党呢有相关人士透露说，日本政府考虑把外国人取得日本国籍所需要的时间，从现在的5年以上调整为10年以上。好，那在中国大陆的移民这边啊，就是说日本在日本的中国大陆移民到底有多少人呢？到2024年年底为止，最新的数据是已经接近或超过90万人左右。目前呢，中国人中国民众也是日本最大的外国人社群啊，当中有留学生啦、技术人员啦，还有经营者，还有呢寻求永住权的这些多元的族群。那蔡老师，所以日本在制定刚刚讲，他们要把时间再多5年啊，他们在制定外国人政策的时候是怎么样去做权衡取舍？因为我相信对日本来说，中国大陆的移民也是很重要的，不是吗？中国大陆去日本的话，确实是很重要。但是移民这2个字的话，对他们来讲定义稍微有一点不同。因为对我们而言，移民的话，等于是你可以把你的家人全部都带过去。但是中国人在大陆的话，90万人是包括我们讲的永住权、留学生什么这些，全部加起来大概就是90万人。但是他们也认为应该是一个对等的。为什么？日本人并不大喜欢去中国大陆了。我们用一个最新的 data， 他们现在在中国大陆的全部的日本人不到10万人，只有9万多人，所以他们事实上是不是喜欢去的？第二个的话，一个他们叫做规划，然后一般来讲，我们就是移民，等于就是说你要放弃你的国籍，进入到日本的这一种国籍。过去他们认为这个是5年，可是你要拿到永住权的是10年。为什么移民就是我们讲的拿到那种国籍是5年，然后他这个是10年？那过去他们的一个想法就是说，他们因为人口下降。他希望说有一些好的外国人能够来的，那这个来的话，他们现在的大臣叫做小野田纪美大臣，他的名字叫做和国人、外国人有秩序的共生社会，他希望去创造这个。可是他们并不是说要去排除外国人，他也不希望说让人家感觉你们就是讨厌外国人，他不希望这，他希望说你如果是好的外国人。
然后你也愿意在我们这边也住了很久，而不会说你拿到我们的一个国籍，竟然不会讲日文，你们讲的都是中文，就是在中国人圈里面去混，所以他希望说，将来你们能够真的是喜欢我们这个国家，融入到我们这个社会，而不是说我们去排除你们，这是他们一个很重要的点。OK， 因为我会问这样的原因，是因为就是说日本我们都知道它的人力结构，其实台湾也一样了哈，就是说整个倒金字塔型的，它人力它缺工的问题，还包括说它的长照，很多其实也都必须要靠外来的一些，不管是移民也好，或者是在这边短期的居住，或甚至是索取常住权的这样的一些不管是中籍的或者是其他外籍的人士哈。那最近因为中日的风波，其实也祭出了这个旅游的管制。那所以呢，对于目前旅游业的冲击，您的了解是如何？对日本这边旅游业的话，它应该说是针对哪一种旅游业？因为冲击的话，应该是比较偏向大都市的。那大都市的话，因为我们知道陆客嘛，陆客的话，如果是团体去的话，因为他们不是说常去日本，就好像我们台湾常去之后，你会从大都市后来到乡下。那因为他们很多人都第一次去，就会锁定在大阪啊、东京那个大阪、东京啊、京都这种大的，所以对于这个比较大的都市的饭店，饭店的话冲击会有。第二个的话会锁定在高级的百货公司。为什么高级百货公司？原因就是我们知道陆客有一句话我很喜欢的一句话，就是说钱不是问题啊，喜欢全部都包走。他们买东西很喜欢，而且他们知道去那边可以买到很好，就是大户啊，对，就大户。所以这个是高级百货公司会冲击到。可是如果说从比较小的话，冲击就比较没那么大，因为我们知道陆客他们有一个习惯，是一条龙的服务啊。从你的飞机搭上来之后，然后搭上巴士，然后进入到那个大陆人他们经营的商店去买东西，所以你人不来之后的话，也会杀伤到。所以他们会去观察。另外一个点就是在春节的时候，因为现在是淡季，春节我们知道陆客就往外跑，买那个量会很多。过年嘛，过年那个会不会降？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冲击的是团体客。很多陆客是像个人，因为他们去很多了，他们知道个人去，只是说他们现在个人去的话都比较低调，不敢 po 上网，拍了照不 po 上网，不告诉人，采访的话都是必须要就这样，所以你要分析是团体客还是个人客。而且现在看是后续的这个效应哈，就是说它是不是会是一个比较中长期的？那刚刚特别提到，在这个美国的 NSS 其实不只是东亚这边或亚洲这边很关心以外呢，包括《华尔街日报》也报道说呢。这个新版的美国国家安全战略尖锐地批评了欧洲领导人对于解决乌克兰战争抱有不切实际的期望，他指的就是川普了哈。那也呼吁停止北约扩张这样子的事情。那就分析说呢，这份文件凸显了美国跟欧洲之间越来越大的分歧，因为做法像是川普政府高级官员对欧洲内部政策的批评，还有美国政府在乌克兰问题上面的和平努力，把两件事情合在一起了。这也让很多的欧洲领导人担心，会不会让乌克兰被出卖了？最近这法国、德国、英国3大国的元首呢就秘密会议，德国总理梅尔茨还说，我们都被美国耍了。被美国耍了吗？这个可以从2个不同的角度来看川普还有他的团队，尤其是副总统，还有国务卿，最近几年常常批评欧洲，尤其是美国的这些传统的盟友国家，尤其批评的就是在很多，比如说 DEI 环保、气候变迁。相关政策，那乌克兰方面也是一个批评点美国很多这些右派政治人物是认为，为什么一直要打？唯一解决方案是要说服或逼乌克兰接受部分的领土会继续由俄罗斯占领了，所以这个是一个批评点，就是所以可以从这个角度来分析川普，还有这个 NSS 怎么分析、怎么批评欧洲。但是我不得不说，同时很多欧洲人从早就说川普会放弃北约等等，其实也是没有。虽然批评的确是有，而且是你觉得不会？就是批评是非常非常直接，甚至欧洲人会觉得，你怎么会这样？真的是非常不礼貌。一点外交的概念或对盟友的概念完全是没有，但是同时
川普或他的国防团队虽然一直要北约国家提升国防预算，但是川普也没有直接说美国对北约的承诺我放弃了，也是没有，真的是没有。梅尔斯这样讲说，我们都被耍，也就是说到头来最后乌克兰还是被出卖，最后被卖了嘛。但是乌克兰不是北约国成员国，对不对？ OK， 所以他们会担心，就是万一到时候俄罗斯的这个威胁越来越大，你觉得在这个时候短期之内，欧洲会跟俄罗斯发生冲突吗？简单回答就好。我觉得川普，我只能说到目前为止，川普没有放弃对北约的承诺，甚至像他第一个任期那个时候，就是还没有俄乌战争的时候。那个时候，川普也是答应一些美国的部署，就是势力是可以调到波兰那边的， OK， 也是公开是承诺了，所以他真的是没有放弃北约，当然是也有批评欧洲，各式各样的批评，很多不管是移民、言论自由等等，一定会继续批评还是有，但是呢，万一欧洲以后有危险的时候，美国还是不会坐视不管的。你的意思是这样，对不对？我是觉得目前是。一直到川普正式说我们要退出北约，但是他也不会。那这个真的是会像是常常听到一句话 "wait and see" 嘛，哈。